家孩子夏天起没起疹子呀？是不是衣服都不敢给他穿？不穿嘛又害怕肚子着凉，尤其是小女孩啊，咱们就给她准备一个这样的肚围啊，这种肚围是单层的，挺薄的，它带弹性，不管你家孩子胖瘦啊，它都能穿。因为孩子夏天啊，他比咱们大人还怕热，你要是一直开空调，那个凉风，大人坐月子的话受不了，孩子啊太小了，他也受不了，所以也不敢开空调。那咱们就给孩子尽量的能少穿就少穿。你看看纸尿裤穿在身上已经够热的了，你再给他捂一身衣服，那孩子不更热吗？能不起疹子吗？咱们就给他穿个肚围，他这个肚围啊，咱们给孩子穿上个2、3条这样子单层的啊，整个夏天咱们就够用了。